原标题薛之谦配上林允，粉丝又一对神仙组合锁了。谈起喜欢的歌手，每个小伙伴都有每个小伙伴心中的答案，或许有很多很多的不同答案，但是我猜薛之谦的名字应该也会被提及不少吧。虽然一直因为私人感情的问题而经常上热搜，事业上也因此几番起起伏伏，人生的大起大落来的就是那么突然，但是薛之谦的歌还是有很多小伙伴们喜欢听的。从最初的那一首大街小巷无数次听到的认真的雪，到后来的演员绅士，还有单曲你还要我怎样，一首首歌你总会唱上那么一两句。近日薛之谦新歌最好的 MV 也上线了，而且网友们惊喜发现在 MV 中发现了美人鱼林允的身影，不少网友惊呼最好，果然与众不同，还请来了林允。 MV 中的林允也太漂亮了吧，薛之谦林允这又是一对神仙组合啊，脸上有点瘦瘦的林允感觉变得有细致了，可爱的不像以前脸上瘦瘦的眼神木木呆呆的，尤其是抱着猫撒娇的表情，你有没有被苏到呢？还有网友扒出来林允之前也有去看过薛之谦的演唱会呢，看来林允也是薛之谦的粉丝小迷妹呢。